一书金玉满堂。傻妹妹自小缺根筋，是咱3个哥哥将她拉扯大，结果养那么大的白菜就要进宫受搓磨了。二叔鸾凤朝阳。大哥你别哭了，这眼泪就往我身上抹，我这颗老父亲般的心也疼啊。但我家傻丫头肯定吉人自有天相啊。三叔结发连理。小妹，倘若你在宫里头受欺负了，一定要告诉哥哥，哥哥拼了命也要把你抢回家，管他什么天王老子，这皇后咱不当了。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诺诺会乖的。有请皇后娘娘上轿。我叫云诺诺，世家嫡女，天生痴傻。爹娘在我6岁时就为国捐躯，好在家中3位哥哥努力撑起了这世家门庭，在仕途上步步高升，更是含辛茹苦的将我这奶娃娃拉扯大。只是后来我却因国师占卜，因我是天生凤命，被先皇赐封为福宁郡主，待到及笄时就要被一顶銮轿送入坤宁宫，为病得半死的新帝冲洗。可是我曾做过一个预知梦，大婚当天那新帝会被我冲洗冲到棺材板里去，而我就会硬生生被活埋，为新帝殉葬，死后化作可怜的阿飘。我叫云诺诺，是全京城家喻户晓的痴傻郡主。我从小就做着一个预知梦，大婚当天那新帝会被我冲洗冲到棺材板里去，而我就会被硬生生活埋，为新帝殉葬，死后化作可怜的阿飘。而眼前的病秧子白眼一翻，3不2吐血，果然跟梦中一样嗝屁了。陛下驾崩了，傻后克死陛下了。这喜事成了丧事，才挂的红绸就要变成了白帆。按照我朝律法，你作为皇后，需为陛下殉葬。来人，拿下皇后，送入陵墓。冤枉呀！多大一口锅背我身上，我命相依。才怪呢，我虽是痴儿，琴棋书画样样不精通，可涉及小命的事却是琢磨了个透。早就让3位哥哥给我建言献策，我当即鼓起勇气，抓起伪造的圆帕，拿起鸡毛当令箭，让这3位哥哥教我的台词：大胆，本宫是天生凤命，好运福女。我已经睡了皇帝，肚子里马上就会有小皇帝了。好运福女，还有这说法？太医孙总管，确有其事。依老夫看，怀孕脉象1个月后就能摸出，不如容后再议。届时娘娘府中若无皇嗣，再送她去见陛下。逃过一劫，这下要给肚里的崽找个爹了。按3位哥哥说，得偷摸找皇亲国戚借种，只是借谁的种呢？海风会不会相拥？我叫云诺诺，大婚当天，病秧子皇帝被我冲洗冲到棺材板里去。为了不给死鬼王夫活血，我只好按3位哥哥教我的台词，忽悠满朝文武来一手假孕自保。问题是肚里没崽，还得找个爹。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该向哪位皇亲国戚借种呢？我听说皇室之人少得可怜，刚死不久的前夫哥是先帝的独苗苗了，所以就只能找先帝兄弟里这一脉还未成亲的。首先排除雍亲王，太老了，50有余，当我们家傻诺诺的爷爷差不多。其次就得排除定亲王，太小，那乳臭未干啊，这脆皮模样连咱们儿子都当得。不上不下的，便只有这位楚阳王萧狠了。弱冠之年，说来如若，还得尊称他一声七皇叔呢。他早年凭着战功赫赫与双眉雪发，成了京中贵女追捧的玉面战士。哪怕后来他在洛阳的寒山寺隐居静养，一心向佛，也有无数慕名而来的女子为他前仆后继，奈何不近女色，至今未有一儿半女。那样好的基因，借他诞下的龙子，定能继承他的才智与帅气。但听说这位王爷脑子似乎有点大病，颇为残暴。哦，七皇叔，诺诺记住了，还能有多凶啊？处理干净，丢到乱葬岗。哎呦，这个月第9具了，真是疯了！敢擅自爬上王爷的床，谁不知王爷有个白月光，为他守身如玉？傻女人，竟还妄想得到他的心！我敬酒一杯入喉，只因喝酒寸断在心。为了向大名鼎鼎的七皇叔借种，
专程隐姓埋名，跋山涉水的来到他幽居的寒山寺。寒山寺，这寒山寺也太远了。七皇叔怎么会住在这么偏僻的地方？小妹，你幼时还来过这趟寒山寺呢，那时怎么不喊远？偏僻好啊，此地远离京都，这样来日小妹将王爷睡了后，就逃之夭夭，她也找不上京都说理去啊。谁知转眼就碰上七皇叔被名门千金猛烈追求的一幕，贵女娇羞欲滴，王爷却冷若冰霜。楚渊王，小女子仰慕你许久，你若不接受我的心意，我便绞了头发做尼姑，遁入空门。哦，本王的赤霄剑削发如泥，你是自己剪还是本王替你剪？我不要喜欢你了。这王爷好像真如传闻那样残暴啊。哪来的兔崽子偷听，找死不成？我冲出去了。王爷要孩子不要，我肤白貌美大长腿，胸也不输其他女子，关键是好生养，一胎2把，妥妥的。我肤白貌美大长腿，胸也不输其他女子，关键是好生养，一胎2把，妥妥的。滚！佛门禁，惜命我就别碰本王。脾气真差呀，傻子给瞎子抛媚眼了。这小傻子真是傻人有傻福，往常碰了王爷一根手指的都要剁手嘞。往后连续10日，我百般讨好这位冷面王爷，扬言什么亲手做的香囊，亲手做的糕点，是要把这颗心捂热。谁知这颗心非但捂不热，还漏风的紧，他是照单全扔。可惜了这锦绣阁的香囊，一品楼的天高，瞎子王爷一点也不识货。投机取巧还爱扯谎，你这样的傻丫头，本王这辈子都不可能看得上。春寒料峭，还衣着清凉，再有下次，本王扒了你这兔崽子的皮。再这么拖下去不是个办法，软的不行，只能来硬的了。小妹，这熏香令人闻之四肢无法动弹，再凶残嗜血的豺狼也只能变成纸老虎。哼，届时这强扭的瓜他不甜也得甜，任你为所欲为。为所欲为？哼，七皇叔，你完蛋了。那兔崽子倒是2、3天没来烦本王了，本王莫不是太凶了？往常如她那般的女子，皆成了本王的剑下亡魂。本王待她已是仁慈，她知难而退也是应该的。只是本王为何会有些不习惯呢？什么香气？怪怪，心里好像有团火在烧。谁在那儿？王爷，管你是一心向佛，还是有龙阳之癖，这回我不信你还对我两眼空空。兔崽子，你要做什么？当然是睡你了。是这么亲的吧？笨死了，亲都不会的傻丫头，还得本王教你。火呀火呀，深深在摇晃，醉呀醉呀醉到温柔伤，升了沸腾了，好荒唐，知道。分手信还有3枚铜板。萧炎，你这样凶残的老男人，这辈子也看不上。3枚铜板，分手费，后会无期，拜拜了你妹！自那夜在寒山寺与楚渊王生米煮成熟饭后，我便脚底抹油，连夜回宫。待到时机成熟时，就当着文武百官的面宣召太医。皇后娘娘这是有喜了，恭喜娘娘，贺喜娘娘！瞧这脉象，肚里至少2个宝。还叫皇后？按我朝律法，凭着这腹中龙种，就该改口叫太后了。回禀王爷，那女子自那夜后便销声匿迹，属下还未寻到，她的身后怕是有权贵在替她掩饰行踪。找，就算她在天涯海角，也给本王翻天覆地的找。兔崽子，你最好祈求你能逃远点，这份奇耻大辱，本王此生绝不轻忘。阿切，谁在马害家？不管了，有颜有才有娃，这样光宗耀祖，看谁今后还敢瞧不起我云诺诺。
9个月后，我母凭此贵，抱着刚咕咕落地的崽崽们，坐在高位之上，从新寡即将活训的皇后，摇身一变为垂帘听政的太后，身后更是有3位权臣哥哥为我撑腰，万臣朝拜，母仪天下。满朝文武参见太后，太后千岁千岁千岁。哎呦，了不得呀！这娇憨可人的傻丫头才过及笄，就要做史上最年轻的太后喽。我大圣小皇帝萧北北，当今太后的大宝，苦读诗书，只为日夜替母批改奏折，唉，忙得紧。我大圣二皇子萧楠楠，当今太后的二宝，苦练武艺，只为保护弱不禁风的娘，唉，累得慌。我大圣史上最年轻的太后云诺诺，在世人眼中，我有2个天才萌宝，还有3个权臣哥哥，纵使天生痴傻，也能母凭子贵，千娇万宠。但其实世人不知道的是，我的傻气痊愈了，只因旁人是一孕傻3年，我却是傻完开了窍。更不知道的是，我不是一胎2宝，而是一胎3宝，还有个乖乖的小女儿。我大圣小公主萧淘淘，当今太后的3宝，苦练卖萌，只为做娘亲的小棉袄。只可惜我这最宝贝的小女儿遗传了她生父的怪病，不仅天生体寒，患有怪疾，发作时整个人会宛若木浆，且手上还有一道引人注目的胎记，稍有不慎就极有可能暴露生父是何许人也，因而只能藏起这位小公主，对外不宣称她的存在，免得招来那尊活阎王驾到。唉，淘淘的病整个太医院都束手无策，也不知道以后能不能好。楚冤王回京，闲杂人等退避。若清酒一杯入喉，只因喝酒寸断在心头。王爷，你要去哪儿？进宫述职，顺便会一会那位传闻中垂帘听政的小太后。只一眼相逢心事。这就是传说中的楚冤王萧衍吗？鹤发双眉，金贵如玉。听说他原先战功赫赫，权倾天下，却因身患怪疾而归隐于寒山寺，远离朝堂。后来也不知道是谁惹了这位大人物，他一养好病就下山，如今再次成了执掌一方的枭雄，封为摄政王，与当今太后的势力分庭抗礼。本该井水不犯河水，无诏不入京，为何王爷如今都跑到京都来了？可惜这样的人物身边早有位如花似玉的白月光作陪，那位啊便是大名鼎鼎的小医仙女佩。本公子可告诉你，这回到京都，本公子可不愿再当你摄政王的挡箭牌了。长得帅了不起啊，烂桃花一茬一茬的，请我遭罪了。3年来，上至漠北，下至江南，踏破处处不得寻，那么便只剩下这座京城了。走，进宫面圣，顺便会一会那位传闻中垂帘听政的小太后。什么？才过几年好日子，怎么冤家找上门来了？不行，哀家绝不能露馅。就踩了他的鸳鸯梦，男子汉大丈夫，总不能还记着那一晚吧？有了。遮得这般严严实实，萧衍就算是神仙在世，也算不出我就是当年那围着他团团转的傻姑娘吧。哀家久仰七皇叔大名，不知你为何不在洛阳做那执掌一方的王爷，而是千里迢迢的来这京都？小太后莫怪，本王远赴京都，只为寻一位仇家，待寻到人，便会将他锁在身边，这辈子让他叫天不应，叫地不灵。只是本王如今按照惯例入宫述职，不知娘娘为何隔着珠帘藏头露尾，避本王如蛇蝎？莫非是瞧不起本王？那个哀家浑身起了红疹，抱恙在身，这才怠慢了七皇叔。哎呀，哀家也不想的嘛。哦，当真？传闻这小太后也是个小傻子，生了娃后脑瓜好使，只是这副装乖卖巧的劲儿，倒有些像某人。七皇叔，你要做什么？一时关心则乱，本王一介武夫，倒是吓到小太后了。无妨，希望再见之时，娘娘凤体安康，敢以真面示人。总算是将这尊煞神送走了，哀家心虚个什么劲儿啊！哀家今非昔比，也不是任他拿捏的软柿子，逼得了一时，也逼不了一世，实在不行就派人做掉他。娘娘，不好了，小公主不见了！什么？还不快找！哪个混账敢在哀家眼皮子底下掳走我女儿？哪来的奶娃娃？帅叔叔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淘淘的爹。
那骑在摄政王头上玩烟花棒的奶娃娃是谁？真像只毛茸茸的小团子，长得浴血可爱啊！难得见到冷若冰霜的摄政王，温柔似水，露出笑容。这丫头该不会是摄政王的私生女？哦吼，烟花飞起来了！叔叔，你真好，宫里的嬷嬷都怕我，什么也不让我碰，天天让我喝药药，每天都苦哈哈。你是除了娘亲、2个哥哥、3个舅舅之外，对淘淘最好的人啦。一时鬼迷心窍，竟真将这离家出走的奶娃娃带回来，只是为何瞧着他心便化成水似的？奶娃娃，烟花放了，糖糕也吃了，就该告诉本王，你为何随口乱认爹？我娘说过，路见不平先认爹，认了就能白吃白喝。叔叔，淘淘突然好了。奶娃娃，速传一线。王爷，这小丫头并无大碍，只是身上的怪病与胎记却与你一模一样，100分百遗传自你。哎呀，想不到你看似清心寡欲，却偷偷有了个3岁半的孩子，真是人设崩塌呀！什么？淘淘是本王的女儿？回禀王爷，都查清楚了，这是卷宗，您看了千万不要动怒啊！借种，好啊，原来本王成了工具人。当年那个装乖卖巧的小傻子，就是当今太后云诺诺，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这回偷身盗心的兔崽子，你怎么逃出本王的手掌心？王爷，太后娘娘上门来讨要孩子了。帅叔叔，我娘亲可是当朝大名鼎鼎的太后，肤白貌美大长腿，有钱有权还有颜，是天底下最好的女子，而且是买1赠3哦。我还有2位天才哥哥，你可要好好把握这个当我后爹的机会。乖小宝，老子是你亲爹，该找你娘算账了。淘淘，终于找到你了，你怎么能乱跑呢？真是羊入虎口啊！小太后如此兴师动众，夜赴王府，就为了一个小娃娃，不知他爹娘何许人也啊？碎嘴，将淘淘带走。七皇叔，此乃皇室秘辛，无可奉告。哀家还有事，就先……本王让你走了，是无可奉告，还是心里有鬼呢？七皇叔，有什么话我们好好商量。上回本王就说过，再见之时，娘娘须以真面视我。哼，果然是你，小傻子，真是别来无恙啊！放肆，真是没规矩！哀家可是当朝太后，与七皇叔你不过一面之缘，咱俩一点也不熟。娘娘当年隐姓埋名入寒山寺，脱下本王的衣裳时，可想过规矩二字？如今本王只是扯下你的面纱，比不得你这兔崽子无情无心，扒了衣服睡着就跑，生了3个崽还来装不熟。糟了，有些理亏，他怎么什么都知道了？3个哥哥也没教我怎么收拾如今的残局啊！现在躲本王是否太迟了？当年你取走本王那样珍贵的东西时，可没这般胆小。七皇叔，当年你是丢了元阳，可我也丢了元婴啊！你要怎么才肯消气？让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，一拍两散。哀家可赠你一座城池，或是1万黄金，实在不行，也可献上无数美人。好，若本王说，本王什么都不要，只要你这位小太后呢？没想到哀家魅力这么大。少自作多情了，本王这辈子绝不可能喜欢一个没心没肺的傻丫头。你带给本王的屈辱，本王可都记着。从今日起，你必须对本王唯命是从，任我差遣。兴许本王玩开心了，就勉为其难的放过你，否则江山与孩子本王都要，而你逃不出本王的手掌心。是不是被虎婆阎王彻底拿捏了？哀家今后的日子这般水深火热，还怎么当条咸鱼摆烂？不行不行，江都可都是哀家的地盘，哀家必须让他知难而退，滚出洛阳。这个月来了第几批刺客了？回王爷，第3批，都按照您的吩咐，藤条焖猪肉，抽了一顿屁股，再装作不经意放走了。您身上的伤可有大碍？无妨，不以为之，不然如何罚那胆大包天的兔崽子？看来哀家派的刺客时不时找他的麻烦，这七皇叔最近果然消停不少，没来找哀家的晦气。谁啊？又是你，七皇叔！说冤家冤家就到，邪了门了！你快放开我！
你竟敢夜闯慈宁宫！本王这不是专程来谢太后娘娘赏的刺客吗？娘娘教他们教的真好啊，专往心口偏3寸刺。不就是回复了点皮吗？要不然哀家赔你点医药费。好，作为补偿，只需娘娘这温香软玉在怀，便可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。喂，哀家可是要为先帝守节的。神都是本王的，守个屁！需要本王给娘娘重温4中那一晚吗？娘娘借种时倒是贪心，要了3次。一次不保险嘛。当年是从你咬本王这儿开始，本王细数奉还。风吹起了相思，云看透我心事，感情花了几次，忘不了他泪痣。没想到我这点小伎俩，在他眼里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，招惹了这么一宗火阎王。这水深火热的日子，什么时候才是头啊？横叔他长得倒是挺好看的，比我见过的男人都要赏心悦目，但是嘛，哀家绝不认输。这传闻中的小太后果真杀鸡全狱，捉弄人有一手，请将本王的血裤偷走啊！起初我与这七皇叔人针锋相对，张牙舞爪，可后来却因一个契机暂且认命了。只因小女儿的病症急需生父精血入药，才能驱散体内阴煞，得以痊愈。身在屋檐下，不得不低头，我为此成日下不来床，十分憋屈。干3个月了，什么传闻中清冷克己的王爷都扯淡，开了荤之后一样食髓知味。哎呦啊！吃着兔子进了虎穴，被吃的骨头渣都不剩了。大哥、2哥、3哥，咋办呀？小妹，没想到那次这样一关禽兽，都是哥哥们选错了人，才让你受苦了。这萧炎手握兵权，自下山以来手段越发狠了，势力是如日中天，怕是要谋朝篡位，坐上95之尊之位啊！现在对小妹留情，那只是暂时的。等将来厌倦了，还是会挨个收拾的。横竖淘淘的病现在好了，小妹不如趁机带孩子们远走高飞。这些年也是委屈了你，将你拘在了深宫，你该恢复自由身，做天地间最自在的女子。至于有什么雷霆之怒，就让哥哥们来承担。可我带着3个萌宝，要怎么才能彻底摆脱他？假死脱身。为了顺利跑路，摆脱七皇叔的手掌心，我与3位哥哥谋划了一出假死脱身大法。而这场戏里不可或缺的，便是七皇叔的白月光。传闻那位小医仙性情清高，宛若高岭之花，眼里容不得沙子。都有白月光了，吃着碗里的，看着锅里的，真是3心2意的狗男人。我这就修书一封，将白月光诓来，最后来一出2选1，鸡美下线。小太后怎么突然要我赴宴？该不会是我男扮女装的事情被发现了？小太后想收我为男宠？楚愿王看上的女人，本公子可不敢染指，还是去斩断他对我的痴心妄想吧。等到一棍子打晕那位传闻中的白月光后，好戏终于开场了。摄政王，废话不多说，我给你两个选择，一个是与你在朝堂上针锋相对的太后，一个是你心中无暇的白月光。2人之中，你选谁活下来？我还可以顺便将这三个小娃娃宰了，让你坐稳这龙啊椅。3岁小孩都知道怎么选，他肯定不可能选我的。马上我就能获得自由了，这太后娘娘我不当了。你若动允诺，本王必让你全族陪葬。至于小医仙，随你处置。得呢，怎么跟我预想的剧情不一样啊？他的意思是选我这死对头，弃了白月光。哦，公子是你们 play 中的一环吗？星光坠入眼睛，你坠入我心底，还下着许愿，原来你就是那颗流星。你若动允诺，本王必让你全族陪葬。至于小医仙，随你处置。
我云诺诺，史上最年轻的小太后，素与权倾天下的楚渊王有曾说不清道不明的渊源。在外，我与他在朝堂上针锋相对；在内，我是受他钳制的金丝雀。可没想到众目睽睽之下，他竟选了我这死对头，弃白月光不顾。这究竟是哪里不对？不管了，他不走剧情，只能我来走剧情了。1、2、3，永别了，萧衍！不要！云诺诺，没有本王的允许，绝不可能离开我。萧衍疯了吗？他怎么会跟着我身负深渊？听说这当朝小太后与幼帝意外身落悬崖，哎呀，一代佳人连带着龙子皇嗣，下场凄凉，真是令人唏嘘啊！哎，如今举国同丧，前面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的，就是自小待他千娇万宠的3位权臣哥哥。时局这般动荡，这天下已经轮到权倾朝野的摄政王彻底做主喽。哦，不该改口叫陛下了。只是前阵子他随太后坠崖，即使武功盖世，也身负重伤啊。南山的雾怎么触碰北海的季风？如果看过同一片云，算我们相拥。哀哉呀，我可怜的妹妹呀！天生凤病，本该一生顺遂，如今竟说凉就凉，还带着那3岁半的侄儿们一块命赴黄泉了，只留下了3个孤孤无依的哥哥，在葬礼上悲痛欲绝，老天爷的眼看到屁股缝了呀！虽说是做戏做全套，但第一次见3位哥哥有这样哭丧哭得惨绝人寰的天赋啊！然而下一刻，当机为帝的萧衍竟出现在我的葬礼上，他是来抄家的吧？参见陛下。云峰、云雨、云晨，你们既是太后至亲，于情于理。萧衍心狠手辣惯了，他如今正需杀鸡儆猴，稳固皇位，该不会是想找个借口让我等陪葬？来吧，生又何妨，死又何惧？男子汉。云峰，孤晋封你为内阁大学士，统御百官决策。啊！云晨，孤晋封你为户部尚书，管理国库支出。这莫非萧恒对小妹是真心的？我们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了？呸！你们怎么被策反了？我才不与你们同流合污！至于你，云雨，你就有百步穿杨之姿。孤晋封你为骠骑将军，执掌一方兵权。破天的富贵，陛下慧眼识人。然而令我震惊的不仅是全家升官发财，一时风头无二，还有那样无情的暴君，下一刻竟突然跪在我的牌位前，猩红了眼，泪如雨下。一往情深，留我一身伤痕，难言一场爱恨，一晃流连沦为故人。从未想过那样无情的暴君，下一刻竟突然跪在我的牌位前，猩红了眼，泪如雨下。小傻子，哭错了，是哭错了，为何偏偏要用你的死惩罚姑呢？若你还在世，你要什么，姑愿将所有都给你，只要你不再离开姑。哭得好生可怜，果然得不到的才是最好的，很难忍。我死后你才知要温柔待我，但我才不要你了，我这就带着3个萌宝，揣着10万两银票，远走高飞去。陪你玩玩吧，小兔子。后来3个月里，我带着3个萌宝隐姓埋名，游山玩水，去过扬州望24桥残雪弯月，乘过画舫见江南烟雨，日子滋润又快活。最后索性定居在洛阳，也就是与七皇叔纠缠的遗矢之地。毕竟他如今贵为帝王，自然不会故地重游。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。而我豪掷千金买下一座红梅山庄，摇身一变成了个离异带3娃的庄主，人人称我一声云庄主。我云诺诺是史上最年轻的小太后，世人皆以为我葬身悬崖，殊不知我早就在洛阳逍遥快活，豪掷千金买下一座红梅山庄，摇身一变成了个离异带3娃的庄主，人人称我一声云庄主。只是午夜梦回时，
总会想起那段在宫中与萧衍斗得鸡飞狗跳的岁月。或许是因为这段时日里，3位哥哥在书信中总会提起他的身影，仿佛已经彻底被他的人格魅力所折服。平心而论，萧衍并不似传闻中残暴无情，毕竟他虽然踏上嘴上不饶人，却也没取我狗命，更没抄我家，甚至对我还有些温柔。见我摔下悬崖，竟不顾一切的要与我共赴深渊，仿佛殉情。不对，什么殉情？他讨厌我还来不及呢，怎么可能会喜欢我？或许也早就将我忘了吧。哎呀，不想这些了，人生在世还是要及时行乐的嘛。美男们快来了！今日早时，小太后在遛猫，午时带着3个萌宝炸街。姑知道了。晚时她去了春花楼，与美男载歌载舞，还扬言给孩子们也找个奶爸，要抛绣球招赘婿。让他玩玩而已，这小兔崽子还真玩出火来了，连夜备马去洛阳。瞧，那位可是洛阳大名鼎鼎的梅花庄庄主诺儿，虽然离异带3娃，却家财万贯，肤白貌美，大长腿，任谁见了他不为他动心。如今他想抛绣球招赘婿，这上门的人可是踏破门槛了。哎，这位兄台，瞧着你面生，却有几分俊美，这般身姿如竹，说不定能做庄主的入幕之宾。入幕之宾，姑可是他夫君，将此地之人给姑赶出去。别跑啊！怎么都走了？只剩下最后一个人了。娘亲，这个叔叔看起来风度翩翩，好帅啊！救了他吧！这位美男，单凭你这鹤立鸡群，我就相信你定然仪表堂堂，就是有些眼熟哈。一见如故，你要不要与本庄主契约成婚，当我3个孩子的奶爸？我养你呀！庄主，此话既出，一诺千金，你可会反悔吗？绝对不会。风吹起了相思，云看透我心事，感情换了几次。是你啊！你冤家路窄了，七皇叔。胖了不少，没心没肺的傻丫头，离了姑当真是过得滋润。这3个月玩够了吗？玩够了就该收收心了。被七皇叔当成兔崽子拎起来拷问那一刻，我的心凉够了。怎么又遇见了他？我云诺诺上辈子欠他的，可是心里却又没来由的一阵欢喜。原来七皇叔到现在都没忘记我，我实在想不通。七皇叔，你怎么会知道我是假死的？从一开始，你与3位哥哥谋划，敲算盘敲得叮当响，姑就有所防备。可姑乐见其成，毕竟你若不假死，这太后身份如何摆脱？如何光明正大做姑的皇后？那你为什么还要给我出城门？让我玩了整整3个月，以为自己逃出你的手掌心了。不让你逃一次，你怎会息了这条心？如今呢，这猫捉老鼠的把戏，姑可不想再演，你也该回家了。萧炎，你这是将计就计！哼，你困住我的人，却困不住我的心。总有一天，我还会离你远远的。什么小兔崽子，姑难道还会给你逃第2次吗？况且姑所求不过是负责2字，别忘了，当年是你先招惹上我，是你将远离红尘的我再次拉入人间，是你让我有了念想。乖乖，你不在的这些时日，我也看清了自己的心，你远远比我想象中要重要。从前的我没有喜怒哀乐，可如今却因你而动心，因你而生气。你想逃，皆因我逼紧了你，都是我不好，以后坏了。从未想过你是九五至尊的萧衍，此刻竟向我服了软，语气极尽温柔，让我有些受宠若惊。你如今都称帝了，这样的大人物，要什么样的女子没有？为何偏偏是我？亲吻你发烧的语气，怦然的心又乱了几许。我叫萧衍，是大周赫赫有名的战神，手刃无数亡魂，脚踩尸山血海，虽被封为楚渊王，然而因为久经沙场，身上藏有暗伤，渐成顽疾，药石难治。在平定江乱后，我便放下俗世权柄，隐居在寒山寺静心养病。期间多少女子曲意逢迎，我皆视而不见。在我看来，我这样只知杀戮、身患怪病的人，世间所有人与物都不能牵动我的情绪。传宗接代的事情，最有手足去做，
而我只是和孤独终老，孑然一生。直到那日和风会唱，一个小傻子猝不及防撞进怀里。王爷要孩子不要？滚！佛门敬你，惜命的话就别碰我。我本起杀念，可与他对视时，唯见那双何其纯粹的眼，就这样含羞带怯地望着我。我见惯人世浑浊，一眼看穿，他不过是个不通人情世故的痴儿，便饶他一命。不曾想这一饶，将自己的心也搭了进去。从此我身边多了个没脸没皮的兔崽子，总是无所不用其极地缠着我，装乖卖巧，偷奸耍滑，甚至拿别人的东西来借花献佛。可他呀，也有娇憨之处，比如忽逢暴雨时，他偏要去救寺中的野猫，自己淋了一身雨，远远望着可怜可爱。再比如他总算意识到讨我欢心还需亲力亲为，给我送上抄了好久的佛经，虽然抄错了不少字，但佛祖不会怪罪，怪的只是我动了这颗凡心。可这小傻子后来不仅骗了我的心，还骗了我的身，留下一封分手信扬长而去，让我好生咬牙切齿了整整3年。直到重逢看见他时，什么屈辱什么恨意顿时烟消云散。原来我只是怪他不辞而别，这回哪怕强取豪夺，他也只能是我的。一报还一报，风水轮流转。没想到传闻中最是清冷自持的七皇叔，在多年前就对我情根深重，破了那道情戒。哼，原来他这么闷骚，早就被我拿下了。之前还装得不露声色，枉费我还惶惶不安，生怕他随时吃了我。你这小傻子，眼睛又在滴溜转，没心没肺的，想什么呢？我知晓你此刻或许并不喜欢我，可我心悦你就够了。我也会等你喜欢上我，慢慢教你怎么喜欢一个人，好不好？眼见他晓之以情，动之以理，往日的霸道竟荡然无存，我的心也动摇了下来。不对，我记得你还有个白月光，你跟那小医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那日悬崖2选1，你放弃了白月光，那是不是以后也会像放弃白月光那样放弃我？白月光？你是说袁宁，滚进来！陛下果然好耳力，这都被你发现了。我不是故意偷听墙角的啊，路过。小医仙的声音怎么这么像男的？没错，本公子乃正儿八经的有根人士，只是有些特殊癖好，再加上我本就生得貌美如花，在外还爱保持神秘，鲜少说话，因而外界都猜测本公子是绝世美女。云诺诺，你们可别因为我生了嫌隙啊！说白了，我就是他的挡箭牌，这些年给他挡去多少烂桃花啊！让他给你守身如玉了，我是有功而不是有罪啊！说完了就滚出去！乖乖，如今可还有什么藏在心里的疑问？我已经对你推心置腹了，不曾再有隐瞒。但我呢，也不会要求你即刻接受我，我会等，反正你逃不了的。星光坠入眼睛，你坠入我心底。往后的日子里，我思来想去，索性认命吧。毕竟萧炎有权有颜还有钱，还是我第一个男人。如果这辈子一心一意对我，也没什么不好的。最关键的是，我也逃不出偏执皇叔的手掌心，还是当条咸鱼摆烂吧。举家重回京城之时，我却是以皇后的身份驾到。封后当天，举世瞩目，3个哥哥也没想到还有这山路18弯的转折，但他们对萧衍的成见早已消失，所以也乐见我收获一份剪不断理还乱的姻缘。小妹啊，没想到你逃到洛阳也能被逮回来，太后摇身一变成了皇后，真是剪不断理还乱的缘。难道话本里说的这冤家义结的结是结婚呢？不过小妹若是不愿，咱还可以逃婚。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这一回我是愿意的。毕竟如今我将他调教好了，老男人会疼人啊。除了床榻上会折腾得我腰酸背痛，但对我却是百依百顺的。兜兜转转还是做回了皇后。算命的说我天生凤鸣，怎么就这么准呢？哭的小皇后当然是天生凤鸣啊！你的男人做主江山，你做主你男人，怎么不算天生凤鸣啊？我做主我的男人，那
夫君，我可要在上。火呀心间在摇晃，醉呀醉到温柔上。怎么我兜兜转转还是要回来批改这么多奏折？惆怅啊！这太子谁爱当谁当去吧。淘淘，来，哥哥教你识字，以后等哥哥将皇位传给你，你就是叱咤风云的女帝了。哇，哥哥真宠我！嘿嘿嘿，坑别人不如坑自家妹妹。与萧衍成亲3年，他虚设6宫，唯独对我交房独宠，世人皆艳羡这么一段帝后情深。唉，唯有我知道，他晚上在榻上是如何磨人，只将我这小兔子摘皮扒骨的吃。从前是我强扭了瓜，如今是他强扭了这瓜，真是风水轮流转啊！好在他还算有点人性，常抛下政务给大儿子，经常带着我游山玩水。这不，现在故地重游，来到寒山寺祈福。陛下这杀伐果断的性子，不是最烦这求神拜佛的把戏。从前是，可故如今有你，还有3个漏风的小棉袄，有了软肋啊，便希冀上天垂怜，望你们顺遂喜乐。当然，姑也会倾尽全力护你们一世。不用神佛庇佑，我信你，就是我与乖仔们的守护神。哎，瞧，这是平安符。其实我小的时候也来过一趟寒山寺，那会儿在这儿遇到了正要起兵出征的大部队，我便送了为首的将领一张平安符，那还是我花了3个铜板买的呢。啊，平安符？莫非你是？不是风动，不是幡动，是因果在动啊！